不論你是專業人士、學生還是遊戲玩家， Dell 都有能滿足你需求的產品。然而，即使最可靠的設備，也可能遇到需要維護或維修的情況。以下是 Dell 主要電腦系列的擴充型號介紹，以及更多常見故障的解決方法。擴充型號介紹 XPS 系列 XPS 13930093U09320，最新款的 XPS 13帶來更強的性能和更長的電池續航力。XPS 15950095109520具有出色的多媒體處理能力和高分辨率屏幕，適合專業設計和視頻編輯。Inspiron 系列 Inspiron 1450007000提供平衡的性能和便攜性，適合日常使用和學習。Inspiron 15300050007000多樣的配置選項，滿足從入門級到高性能的需求。Alienware 系列 Alienware M17R45 高性能遊戲筆記本，提供頂級的圖形處理和遊戲體驗。Alienware Aura R10R12 高性能桌面電腦，滿足專業遊戲玩家和創意工作者的需求。Latitude 系列 Latitude 74207520商務筆記本，注重安全性和管理性，適合企業用戶。Latitude 94109510高端商務筆記本，兼顧性能和超長續航。更多常見故障及解決方法：電池不充電或續航力下降。解決方法：檢查電源適配器和電池狀態，必要時更換電池或使用原廠電源適配器。系統藍屏或頻繁當機。解決方法：更新系統和驅動程序，檢查記憶體和硬碟健康狀態，進行系統恢復或重置。鍵盤或觸控板不響應。解決方法：重新啟動電腦，檢查驅動程序是否更新，檢查硬件連接問題。Wi-Fi 連接不穩定。解決方法：更新無線網卡驅動程序，調整無線路由器設置，檢查干擾源，確保無線信號強度和穩定性。聲音問題或無聲音。解決方法：檢查聲音設置，確保未被靜音或下調至最低。更新或重新安裝聲卡驅動程序，檢查外部音頻設備連接是否正確。顯示器亮度調節問題。解決方法：檢查能源管理設置，更新顯示卡驅動程序，在控制面板中調整顯示設置，確保亮度設置正確。外部裝置識別問題。解決方法：檢查 USB 端口或其他連接端口是否有物理損壞，重新啟動電腦並再次連接裝置，更新操作系統以及相關硬件的驅動程序。維修快，專業電腦維修服務。面對 Dell 電腦的各種問題，維修快提供專業、快速的維修服務，從硬件故障到系統問題，我們的專業技術團隊都能提供有效的解決方案。服務遍佈港九新界，配合特快上門維修服務，深受用戶信賴和好評。無論你遇到的是硬件問題、系統故障或是性能優化的需求，維修快都能提供針對性的解決方案，確保你的 Dell 電腦能夠迅速恢復至最佳狀態。如需幫助，請致電316-37725或 WhatsApp 60628576了解更多信息或訪問維修快網站。通過這篇維修指南，希望你能更好地了解 Dell 電腦的型號和解決常見問題的方法。面對任何維修需求，維修快都是你可信賴的選擇。我們致力於提供高品質、快速響應的服務，幫助你的 Dell 電腦維持最佳性能。